大家好，我是查米。今天是2022年4月17号周日，现在是上午的4点多钟，室外的温度是84度，天气是个刚刚有点阴雨的天气，但是现在已经天气已经是开晴了，晴朗起来了。我待会儿呢，我们下午去过那边拿东西。我现在上午呢主要是在搞这个事情，大家现在看到了这个屏幕嘛，就已经就是被我国内的这个朋友呢在远程控制我的电脑，因为在他在国内呢怎么也连不上这边的这个服务器，就是因为这个墙的原因，只能是远程操控我的电脑，通过我的电脑来去进行这些编码啊这些东西，这个数据库的调节啊这些东西，在我们在测试这个论坛的这些基本功能嘛，当时还是遇到很多问题，幸亏他能跟我去处理这些问题，让我来去做的话呢要费很多的心思的。我和米查现在就把这个，主要是因为这个篮球架是在那边呢，别人放在我们那里不用了，现在呢就是讲因为没有人管，然后呢冬天的风特别大，把它吹倒很容易伤到人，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它做成民宿了的话呢，就一定要把这些安全隐患给搞掉，我就用这个拖车把它拖到我们这边来。这些警线器啊这些东西啊都是在这边钓鱼的时候拖船的时候学会的，也是我安省的那个朋友教我，这些东西都是特别实用的，在这边拉货。我们已经回家呢，把车换了一下，开米查的车呢，我们现在去单探一下。刚好呢，当他呢前几天有个朋友呢办成我的生意，要一些海参，我周日才有时间，所以说我们现在就顺便去当他逛一下，去当他那边给他送下海参。我这个朋友呢是住在哈利法克斯这个老城区的最南端，那边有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公园，我以前在视频中给大家分享过，而且呢我们从我们家呢去到他那里呢要25分钟的车程，刚好呢就横穿了整个的老城区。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呢就是我们冬天的时候圣诞节的时候呢，就是他有一个很漂亮的这个彩灯就在左边的这些房子里面。前几天呢有网友说让我带他们去单探看一看，刚好今天就有时间，我们横穿整个老城区。大家看到的路两边都是一些很老的树，然后呢房子的年纪呢也是比较大的，就大家看到的现在这个左边的这些所有的这些房子啊，都是要现在的价钱可能要100多万，而且都是七八十年以上的这些老房子了，大部分呢都是就是分租做 Airbnb 啊，分租这就一间一间租出去，给别人住的，很少有人就是自己住在这边，就这边的房子。前面的左边呢，就是戴尔豪斯大学的本部，大家看见了这块小小的这块校牌吗？就是他们的本部的一个校名的一个牌子，就这样简单的立在这里。这边的大学呢，都是没有围墙的，就是这样弹开的，而且是市政的道路都是四通八达，在这个校园里面都是可以通行的。现在这个道路的左边呢都是属于戴尔豪斯大学的一个校区的一个范围，很多它的教学楼啊就是在这样一栋一栋散布在这个社区里面，就是没有很严格的去区分民宅啊或者是它的这个教学楼啊，大家上课呢都是有的时候在校园内都是要走很远的。当时呢我们2019年的时候呢在这边住了有2个月，就在这一条路上，每一天呢就是假如说没有工作的时候呢，我就是跟米常呢都是在这边去散步的，因为是7月份语言也没有开始开课嘛。我们现在走的这个正前方的右边呢就是哈利法克斯老城区这边最古老的这些豪宅都是在这边，动不动就是千万级的，就是在我们的右手边正前方的右手边。因为他们的院子呢就是直接就是海景，因为右边就是海峡嘛，有一个海峡，他们的码头啊就直接就可以停游轮啊什么东西，也就是整个的海景的这个景观也是特别好的。我现在呢就是往左边走转了，转过去呢
再往前走一点呢，就是到了圣玛丽大学的校区了。大家现在看到前面这个路口，红绿灯路口嘛，右边这一边呢，就全部都是圣玛丽大学的一个校区，和达尔豪斯大学是一样的，就是这边的大学都是这样，就是没有围墙的这么一个说法，都是在社会车辆都是可以在他们的校区里面的这些中间去穿行的，而且他们的教学楼呢也是分布的是比较广的。好，刚把海参送给这个朋友去了，我跟米禅呢刚好来这边这个公园里面，在海边去看一看玩一玩，特别特别好的天气，所以说适合来海边这边逛一逛，哈利法克斯唯一的福利应该就是这种福利吧。好吧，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些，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再见。